美国队长吧，吼，美国队长互人情感要失败我的时阵，有一句话舞 ，I can do this all day。是啦，那这句话用台语来讲，毋是搁较有 style， 搁较有气魄吗？我会当做这，哼，规工诶。是啦，马上就为好莱坞的英雄片变做是本土的8点档大戏。是啦，啊，搁有鲁比酱，嗨 ，Darling Nice， 大家拢有听过吧？大家拢有听过吧？那这用台语来讲，毋是搁较可爱、搁较趣味吗？八只酱。嗨，啊你介意啥物？啊比起连翠花，我较介意你。是啦，就是安尼啦。所以我想要邀请咱的评审委员做伙来表演这段流行。tempo 做伙来5、6、7、8，后面讲。嗨，你介意啥物？啊比起连翠花，我搁较介意你。搁你讲。嗨，你介意啥物？比起连翠花，我较介意你。顺讲。嗨，你介意啥物？比起连翠花，我较介意你。是啦，就是安尼啦，感谢各位。